韩国大势女团EXID的人气成员Hani，当初因一支粉丝拍摄的表演影片一夕爆红，连带整个团体都逐渐受到关注。现在又有一支到大学校园公演的影片曝光，再次引起网友热烈讨论。穿着超短热裤外加蓝色衬衫，受邀赴庆兴大学表演的 EXID， 带来一连串劲歌热舞，炒热现场气氛。不过有眼尖的网友发现，Hani的身材似乎比之前更加火辣，上围暴风成长，在白色紧身短上衣包覆下，丰满的咪咪随着音乐上下晃动，让人眼睛都不知该往哪看。其实 EXID 在爆红前经历将近4年的艰苦时期，如今将在6月推出首张正规专辑。回想这一切，团员们无不红了眼眶，也感性喊话，希望粉丝能像现在这样一直陪在他们身边。